我叫胡秀英，我在威虎山雪村开农家乐大潘客栈。铁锅泡大鹅。12年的正月初3，有一个摄影的在那照相，照完以后我就看到这么式的有点搓手，我就开开门，我说你就进屋吧。他说你们这地方太好，他依你的性格，他说你可以开个民宿。完了，我们两口子一商量，我俩就改上那个房间，他们就开始就订房间了。全国各地哪都有，有那个四川的、江苏的，还有湖南的，现在都是跟朋友一样的。他们就出去上那外面爬山、打雪仗，在那雪地里头滚、爬，什么跳跃，那个这雪玩的东西多了。咱没像他们这么练雪，咱一小点都长大，对雪不那么亲。下一场大雪，我说都愁死，想搓个道都愁人。说一场雪就半多身，那时候就搓雪的时候，心话这家这雪什么时候能变成钱呢？这回变成钱了。现在的生活也比过去好了，比我原先我们家那个开50啊，我在营里上班，那时候是强的多的多。现在是天上飘黄金了，你看。这不就是吗？真金白银呐！